立法院的新会期这2天是开工报道，民进党立法院党团的总调郭建明炮轰，讲伊伫过年的期间敲3通的电话，各传简讯予院长韩国瑜，但是拢无回音。郭建明开记者会来发话，爱大家斗找韩院长。郭建明讲，因为选办法的这个复议案就要表决，伊希望会当召开协商。国民党立委黄建豪是炮轰讲，协商拢是听郭建明的演讲，复议案嘛注定未成功。切记切记，急急急，就那几个文字而已。但是呢，他连回都不回。开工报道针对立法院长韩国瑜讲休寒休甲找无人，讲简讯有负急，爱对方赶紧回电话，验过拢无消息。开完记者会，韩国瑜赶紧发出协商的通知，伫周六下晡2点半召开朝野协商，讨论选办法复议案处理的时程，估计上紧伫10月就进入议会表决。应该也不会有太大意外，应该也都还是往这个方向来听柯总召的这个演讲。这个复议案注定不会成功。那我想提出复议案，对于行政立法之间，我想这就是一个比较政治对立的行为。这个卓内阁已经提了3次的这个复议案了，真的把复议当成儿戏了，变成一个复议的内阁了。这对立法院不尊重，对人民也是非常不尊重的。讲有协商空间，也不过敢若心有定见，知影定赢呢？放掉讲复议案一定失败，是讲立法院外口烽火不断。这是全台有史以来最大的全区立委法。民间团体送到第1阶段人事资料，总共有20件罢免案。中选会拍算伫2月底之前完成审定。民进党立委沈碧阳估计2阶段人事会伫3月份投票，可能要到7月、8月，这种必须要等。出来投票的人，出来说要同意罢免的人，其实他最主要是对国民党现在的所作所为去投下不信任投票。什么叫做不信任投票？不信任投票针对的对象是谁？当然是行政机关嘛。现在整个民进党一整年来正事不做，一天到晚搞斗争。大罢免的风影冲向朝野立委，如何破解？这是一个大考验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